AI 可以补助我们嘛，但是呢，有一个行业永远是很难被 AI 取代的，是什么行业呢？技术人员。AI 可以取代读 email，AI 不能帮我们换灯泡，AI 能够帮我处理 data， 但是修水喉得下手做。也就是说，今天你是有一技傍身的技工，你是不容易被取代的。所以呢，我们做一个 Gather Building Management， 做一个物业管理公司，我们是 labor intensive， 楼每一年都在增加，所以也就是说，我们的行业除了世界大战，不然的话呢，我们是不会失业的。因为 pandemic 的时候，大家都奉旨待在家里做宅男宅女，整个 pandemic 我们是跑进跑出去 metro building planning 的。为什么？我得 make sure 你有冷水用啊，你奉旨在家，我得 make sure 你的店能够跑啊。也就是说 ，property management services、building operation maintenance 技工是不会因为 AI 而失业的，反而是坐在 office 的文职人员真的会因为 AI 而失业。所以，如果你想有一个铁饭碗，你就可以来联系我们，因为我们除了招聘，我们也有提供培训给我们的员工，让我们的雇员能够 handle 他们的 day to day 工作，而且我们也是跟 college 配合的，你会得到一个 certificate， 我们的 CJ Government Malaysia Level 2 或 Level 3。对我们还有兴趣的，联系我们，这是我们的 email。